在香港岛的南面将会有香港崭新一面，体验港岛南区独特的优美海岸，坐立于港铁黄竹坑站上盖，与城市核心地段无缝联系，融合艺术及文化气息，创科机遇和休闲娱乐。配合逾50万平方尺的生活消闲新据点，汇聚南区居民及超过5000个新家庭，一个活力新社区即将诞生。香港的南区崭新瞩目地标，港岛南岸 The South Side。